鲜饺子保存，切记不要直接冰箱冷冻，教你正确方法，不粘连不开裂，和刚包的水饺一样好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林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要说过大年，全国人民有什么共同的习俗，那肯定是包饺子了。30晚上一家人看春晚，包饺子，初一早上煮饺子，寓意新的一年招财进宝，平安吉祥。平时吃冷冻饺子还可以，大过年的再吃就有些不合时宜了，而且自己包的饺子更好吃。虽然说饺子在冬天放一晚上不会坏，但饺子皮会失去水分，变得比较干，第二天再煮就不好吃了。尤其是北方有暖气，温度高会让饺子变酸。才知道鲜饺子不能直接冷冻，需要掌握一些技巧。今天我把饺子馆老板娘教我保存鲜饺子的方法分享给大家，喜欢吃饺子的朋友快学学，饺子冻1个月也很新鲜，不开裂不粘连。为什么包好的饺子不能直接放冰箱里面保存？因为刚包的饺子皮是软的，冰箱里面的水汽会附着到饺子表面，从而结冰结霜，饺子表面吸收了少量的水汽，热胀冷缩，就容易导致开裂、破皮，甚至粘连在一起。我们在包饺子的时候，一定要捏紧饺子皮，防止饺子里面的汁水流出来。如果饺子皮没捏紧，不但容易开裂，而且里面的汁水渗出来，还容易把饺子粘连在一起，甚至还会影响到饺子的口感。我们包好饺子的时候，可以拿一个干净的饺子连过来，在底部撒上一些面粉。面粉的用量不需要太多，如果撒的面粉太多，就会粘连在饺子上面。下次煮饺子的时候，清水里面都是面粉，汤汁就会变得比较粘稠。我们把包好的饺子摆放在饺子帘里面，饺子和饺子之间要留有空隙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麻烦您动动发财小手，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支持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摆好了，我们用保鲜膜密封起来，这样里面的饺子就接触不到冰箱里面的水汽，然后把饺子放在冰箱冷冻室里面，冷冻2个小时，把饺子完全冻住。饺子冻好了，把饺子拿出来，一个个装到保鲜袋里面，打结密封好，或者也可以装在保鲜盒里面，让饺子处在一个完全密封的环境里面。再把饺子放在冰箱里面冷冻，保鲜袋、保鲜盒可以隔离冰箱里面的水汽，还可以防止饺子因为过度冰冻产生开裂的情况。这个方法来保存饺子，就不会出现粘连的情况，不但可以延长饺子的保鲜期，而且还可以锁住饺子里面的味道，因为饺子和冰箱的水汽隔离开了，这样下次拿出来煮的时候，饺子个个都是新鲜的，味道就像刚包的一样好吃。大家需要注意一下，我们把饺子装到保鲜袋的时候，建议每一袋按1个人的用量来装，这样每次拿出来煮的时候就会方便很多。家里有几个人就拿几袋出来，这样拿取会比较方便。但是冷冻过后的饺子都是很硬的，大部分朋友在煮的时候都喜欢直接下锅煮了。那么到底是冷水下锅还是开水下锅呢？接下来再给大家说说如何煮冻水饺。你以前有没有考虑过这个问题呢？煮速冻饺子也是有一定技巧方法的，不能直接冷水或者是开水下锅。今天分享一个技巧，
保证煮出来的饺子不破皮、不露馅，口感和味道跟现包的饺子一样。煮速冻饺子之前，千万不要解冻，那样煮出来的口感不好，而且容易粘连在一起，又容易露馅。接下来起锅往里面多加入一些清水，然后开启大火烧水，将水温控制在80度左右，也就是锅底冒小气泡的时候。这个时候我们调成中小火，舀2勺水出来备用，然后往锅中加入1勺食盐、1勺醋，加盐煮饺子，能够使饺子皮更加的紧致，同时也使其不容易破，而且能够使速冻饺子表皮的冰霜更加快速的融化，从而缩短饺子在锅中煮制的时间。食盐入锅中以后，用勺子充分的搅拌均匀，搅好下入饺子，然后继续用铲子不停地搅拌，让饺子受热均匀。煮冻饺子水太热，容易使饺子受热不均。冷水煮饺子，水升温太慢，饺子皮容易化。最好的方式是将锅中的水预热，加热成温水以后，将饺子倒进去。此时水温既不高也不低，刚合适，既不用担心饺子皮撑破，也可以让饺子快速定型，不会融化。煮饺子之前，还可以在水里加1勺醋，醋可以软化饺子，为饺子去腥。醋加热以后，可以迅速融化，煮出来的饺子吃起来不酸，而且味道和现包的一样。接着开启大火，对饺子煮制，这一步骤千万不要盖盖子，盖盖子的话，饺子容易粘连在一起，也更容易破皮。煮开以后，往里面加入1勺冷水，主要目的是让锅中的水温快速的降低下来，防止饺子发生胀肚，把外皮给撑破了。煮饺子时，水很容易开，但饺子却不容易熟。如果锅中的水一直沸腾，饺子皮很快就会化，所有饺子都粘在一起，不仅容易破皮，而且容易粘成一团，难以下咽。我们可以在水开的时候加1碗冷水。加冷水能使温度快速降下来，这样煮出来的饺子更劲道、更爽滑，味道特别好吃。煮冻饺子的时候，可以反复加水3次，煮好的饺子更加软嫩鲜香。煮饺子的时候，既不能一直开大火，也不能全程用小火。如果不及时调整火候，锅中的水一直沸腾，饺子很容易加生。要想不加生，最好先开大火，随后将火调小，才能保证皮不化又完全熟透。这样煮熟的冻饺子口感和刚包的饺子一样好吃，现在就可以盛出来了。捞煮好的冻饺子也要小心翼翼，不要用力去抖水分，要保持平稳沥出水分即可，这样饺子才不破皮。盛入碗中搅拌搅拌即可享用。这样煮好的冻饺个个完整，不破皮也不露馅，口感和现包的一样好吃。所以下次煮冻水饺，你也可以试试这个方法哦。学会了保存鲜水饺和煮冻水饺的技巧，煮出来的饺子也就会很完整，口感非常鲜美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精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明天视频再见。